今天是我在小山岭山里隔离的第五天，算今天我已经三天没洗脸了，再不洗脸真的就不行了。车里没什么水，是舍不得用那个水洗脸，水还得做饭呢。前边有一条河，咱们上河里打点那个河水，完回来烧烧洗脸吧。应该河水洗脸是可以的，拿这个水瓶子打一桶就够洗脸的了，1.5升的。就是这里能打水，这是一个景区，夏天的时候能漂流，但现在这个景区关了，没有人。夏天开，冬天关。这个水特别清，洗手洗脸，喝不知道能不能喝。如果实在没招了，喝这水估计也没啥事儿。但我现在还不至于喝这水，还有水喝，多清。这水好凉啊，要逆流而打。这水多清，有的那个自来水都没有这么清，看这个水嘎嘎清。这从哪下来？这应该是山泉水。回去洗脸去。一场雪也没有留住，都化了，水打回来了，然后用这个小锅给它烧烧，烧热了再洗。虽然气儿也没多少了，但是这个水太凉了，不烧不行啊。水已经烧上了，洗完脸了，也收拾完了。一会儿出去溜达溜达，溜达完回来就要黑天了，然后就回来做晚饭。刚才出去溜达了一圈，回来太阳就要下山了，现在快3点多，快4点了，咱们就开始准备饭吧。早吃完早利索，这就属于晚饭了。中午的时候我就对付了点，吃点面包，没有正经吃饭。关键车上现在粮食不多了，在这5天了，5天都没有买东西了。这还有点那个菜啥的，这都是5天之前买的呢。5天之前我在这第一顿饭不就涮的火锅吗，然后就剩的一直也没吃。坏吗？坏哈。看这个静电膜好像都有点要坏了，然后这里还有点丸子。这个丸子我放在前边了，应该没事儿，因为这晚上都10度了，零下10度，就跟冰箱的温度似的，应该是坏不了。一个火锅粉、面条、茄子，还有点花面条，咱就把这些涮吧哈，素版麻辣烫吧。我现在想吃麻辣烫，吃不着啊，在这边，咱自己做。用河水洗菜，你们说能不能吃？应该没事吧？这个气罐放反了，咱们就这么吃。这个还是比较省气儿的。如果炖个菜啥就费气儿了，我的气儿也真的要没了。这一罐气儿做了好几顿饭了，这些菜不吃了，这顿饭。目前山里就住了我一户人家啊，这一户人家晚餐吃的麻辣烫。看，整个大山空无一人，可安静可好了。对，那个垃圾不是我扔的，我还得解释一下。我要是不说，肯定有人说，你看你那垃圾扔的乱扔，那是别人扔的，我也不知道谁扔的。但走的时候我会给他带走的，这附近也没垃圾桶，我的垃圾都在车上呢，我也没扔那儿。但是我这车停的位置挺好，正好停在了垃圾后边。开了，科技丸子扔里一点，别管它啥科技了，能吃饱就行啊。在你能挑食的情况下，是在衣食无忧的情况下呢，可以挑食。但在山里没有吃的，你啥不得吃啊？哎，这是改善伙食了，今天有肉了，丸子里多少带点肉啊，满满一大锅呀。我可爱吃这个粉儿了，
我也愿吃丸子。其实我不怎么愿吃菜，这个菜上次都没买多少，还都剩下了。我吃麻辣烫我都不愿意要菜，就愿意要粉儿。有点凉了，再开开。嗯，今天开荤了。嗯，你们说这里边有没有肉？鱼豆腐里有没有鱼？它应该是有鸡肉吧。嗯，下饭神器。玉米面条，我感觉我放的辣太少了，多放点辣好了，没辣味儿。然后这芝麻酱呢也没有味儿。转眼之间，这饭都吃黑了，啊！现在四点多，这边四点多就黑天，黑的可早了。嗯，走，嗯，下桌。其实现在已经挺黑了，只是手机看不出来。山里的唯一一户人家吃完饭了，收拾。收拾完了就大黑了，现在外边黢黑黢黑的，可黑了，将近五点了，然后又剩了这么多菜，你说又够明天吃一顿的了。这都管说我这么多天不买菜，然后饿不着，一天吃的跟猫屎似的，吃不多点儿。下车溜溜弯，山里人的一天，五点就已经黑透了哈，大黑大黑的了，黑透了。太冷了，我还寻思我在外头溜溜弯呢，不行啊，太冷太冷了，哎，我要上来了，冒冬来了，不行啊，在外头嘎嘎冷啊，哎，在里冒冬，把炉子开开吧，开开了吧，嗡嗡叫了。再等一分钟，这个车里就20多度，可热可热了。这炉子温度瞬间上来了，这只衣服就穿不住了。然后我又翻出来一个小零食，这桂圆干，一会儿咱再烧点热水，泡点普洱茶，喝点桂圆干。这车里啊，现在得20多度吧，才用一档啊，一档就很热，所以我打算在这边再开个小门，就很小的很小的门。就这么点儿，这么点儿的门，在我脑袋上边，要不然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太热了。很多人还担心说这车挑战不了-40-50度。我跟你说，如果电够用、油够用的话，完全可以挑战。我现在用一档，40-50度你就开6档呗。6档的时候这车里老热了，空间小，这个采暖就够用。它倒能挑战，就是看那个前面那个车它能挑战，但是这个车厢是绝对没有问题的，只要够电够用，瞬间温度就上来了。哎，在今天咱又在车里躺平一天，又当了一天咸鱼，一会儿躺着刷刷全国各地的消息，看看有什么新消息。虽然咱在山里，咱消息不能闭塞呀，咱得了解一下外面的世界呀。